来，我跟大家解释一下哦。刚刚哦，2个新闻台一个东森新闻，来一个奇摩新闻。等一下我再讲这一段故事待会我再来讲新闻故事。来，现主席刷一整排爱心，刷一整排毛，拢免考虑好这段我先讲好了好无我讲无安尼话卡在哪我无讲出来，我也艰苦，你了解无？真的太来，开始分享。刷一整排已经刷一整排宝，有人分享1次拿不到，分享5次就拿到了。我讲给你们听来，刚刚东森新闻跟奇摩新闻，我跟你讲你们这2个新闻的东森新闻跟奇摩新闻，我跟你讲，你这新闻不下掉我连假一结束我就叫律师告你们我一定告这发文的记者还有这电视台。我人在收押的时候就已经委托叶明金律师，有一次就告这电视台东森新闻了我跟你讲，我等到年假我回去把这卷宗抓出来，再拿这张给你们看道歉函我要讲个最实际的，大概咧报新闻，你报回零机，你报我年轻人要创啥，对无来，那个记者我刚刚有截图上传 FB， 你们可以去看这个记者来，我讲给你们听来，我跟他讲说啦，报新闻不要造谣生事他跟我说，前一个我跟带座的记者讲来，因为做带风向的人不是我，我会跟长官报告我说别搞事把新闻做修正他说来。有，我马上跟长官讲请他马上处理来，我请问一下，那一天 TVBS 的记者打给我，3立的打给我，来，每一家都打给我，东森的也打给我，跟我说连董那个飞机，我们想请问一下，这个飞机当时是谁来委托卖的？我说当时是一个诚信的船产业业者来委托我们帮他拍卖的 ，OK。结果呢，我们帮他拍完之后，来，我们让得标者跟他电话直接对接联络，让他们去谈后面买卖的事情。为什么？因为第一个来这个直升机的部分，买与卖卖家是这个姓陈的来，今天我们让得标者跟他联络他们后面买卖的事情是他们在配合。我连前有很多人来委托我拍卖东西，我们都直接让他们跟来买家去看东西。你也在跟问宏达汽车看卖，问下档的谢富义看卖只要有人有来，因为我们拍卖的节目已经看到他们看到了。他们会直接跟他们做对接，你喜欢来就付定金，不喜欢来也可以不要买，你懂我的意思吗？刚刚那记者带风向说什么？我们来什么买方跟卖方都是同一个人都是同一个人。我请教一下，请问一下，我那一天跟你们讲的内容都在手机里面都在手机里面这几个带风向的记者，我跟你讲。这东森的一个奇摩的一个，你们如果明天没有给我新闻做修正的话，我礼拜1我就要律师团队告到法院去，我跟你们叫法院见你懂吗？做记者要有点素质，你懂吗？整天本末倒置颠倒是非你懂吗？你没有收看率，你不要每天直升机是我开的吗？你直升机你标题下我连切干什么？你懂我的意思吗？我要讲，我要记得。没有来点阅率，你就好好的去跑新闻，你懂吗？好好的去做一些真的有深度的，或是慈善公益的新闻，不要整天去做这一些，你懂吗？每天别人跟你讲的是来卖方叫做陈先生，你现在你可以把它写成卖方跟买方都是陈先生来，那我跟你讲，来不就我内容都有留着，我手机的对话内容都有留着，我上传脸书了，你懂吗？我跟你讲这几个记者东森跟奇摩的我跟你讲，先去把新闻下掉或做修正，不然我跟你讲，等到年假结束就告你们，连门公司都告你懂吗？我跟你讲，做记者要有点素质
你懂吗？不要每天去这样的本末倒置啊，你懂吗？哦，指鹿为马，每天在那边乱搞新闻，我可以跟你讲啊，再这样搞下去啊，基本上你的前途不会太好。为什么呢？因为你每天只会靠着，你懂吗？就跟键盘手一样，键盘侠做酸民一样，每天只会在那边哦，你懂吗？为了浏览度在发新闻。刚刚那一则新闻是7点50几分才发的，你就看你有多赶了。为什么？因为你平常没有新闻可以报嘛。7点50几分才发新闻，你懂吗？我跟你讲，告到你们公司去，我们老板第一个把你开除。为什么？很简单嘛，断尾求生嘛。既然被告了，一定先开除你嘛，不然开除谁？你懂吗？哦，我跟你讲，奇摩新闻跟东森新闻的，奇摩是分享东森新闻的。我跟你讲，这个发新闻的记者，哦，我劝你赶快去把新闻修正，哦，或是下架，不然礼拜一我就请我的律师，哦，直接去告你，你懂我的意思吗？我跟你讲，大家法院见了，搞不清楚状况嘛，就已经内容都在我手上了，我就已经跟你讲了。卖家叫陈先生，你们一直在新闻上面写说卖家跟买家同一个人，得标者让他们联络人呢，你懂吗？搞不清楚状况嘛，所有的讯息内容、所有的资料都在我手机里面，随时可以摊出来给人家看的啦。我刚刚先截一段截图，已经上去我的 FB 了哦。这个记者，我只话讲到这边，你如果不修正，礼拜一等着接律师函，来继续。